这个是多巴佑人才知道的南洋螃蟹。今天 T 先生来到了多巴佑这边，介绍一家本地非常特别有风味的德记达，他们的菜肴都是只有他们独有的哦。今天我就来尝尝看他的这个当归排骨。但排骨我觉得是蛮软的，老板应该是有炸过，所以它的表皮会有一层那种酥脆的东西的，再淋下它的特制的那个酱汁哦，它的味道真的是非常的独特啊！我现在慢慢有吃到一点点的当归味了，这你就来试试看。那接下来就来尝尝它的这个南洋风味的螃蟹。朋友们，这一道是没有在菜单上面哦，只有看了我们的视频，你才会点这一道。刚刚吃出来，哇哦！你可以想象到它的肉质多么的肥美。刚好今天我们来的时候是星期五哦，只有周一到周五螃蟹才有 promotion， 周末假日都没有哦。这个南洋风味特别就在它的酱汁，说不出的味道哎，蛮喜欢的，有淡淡的香味，然后又有一点微微的辣，酸甘辣辣，第一口下去哦，酸酸的感觉马上就刺激你的味蕾。它辣辣的那个肉真的很肥美，而且它的辣辣的肉很大个，酸甘味我真的很喜欢，左中堂鸡。其实它就是跟我们平常吃的那种关城鸡是差不多啊。除此之外，他们还有这个鱼翅豆腐，还有他们的这个沙包干贡。猪油渣味道很香，真的放好猪油渣的味道很特别好，爽口，很少看到有鱼翅豆腐啊。又滑又嫩，不会太咸，它味道刚刚好。这边是一个非常好的聚餐的好地方，平时你可以带你的朋友啊、家人来一起来这边聚聚。那朋友们，这么有古早味的地方就在德记达多巴佑 Block 51 Lorong 6这边，那朋友们绝对不要错过这个好地方哦。